天哪，我拽不动啊！要去！妈呀！哇，现在很多这个石头，快接住！这么大的，我非常漂亮哈！第一次见。这只八爪真的很漂亮，你看，像大转盘一样。来，哎，还很漂亮。啊，是不是这等我珍珠斑等我等太久了？哇，好漂亮！你看，这是珍珠斑哈，来，真的。哇，螃蟹，哇，你看，咬我，还是带籽的，哇，还好咬我手套。来，这等下来又放生，这么多可以产出非常多的小螃蟹。这里有一只，哇，珍珠斑，1斤。来，上面还有个水坑，哇，又是一只黑斑哈，这个有1斤半。来了，鲈鱼又一只，哇，这可能碰到石头了，身上都红色了哈。来，哎呦，大包公，看见？哇，这个有2斤啊！哇，又是泥豆沙，这个泥豆沙1斤多吧，很漂亮哈。你看，一面黑色，一面白色。来，喂。哇，4点58啊，这个有1斤半了，这1斤要400、500、600啊，这个应该有1斤半了。来，今天收获非常不错啊！哎呦，畸形了，没事，算了。哇，这肚里面，哇，躲在那肚里面，哇，一只龙虾哈，从里面拽出来，躲在那里面非常深，这个应该有半斤啊。哇。这么小的螃蟹，可能是几天那只螃蟹的儿子吧哈，然后等一下一起跟他们母子俩放生了。来了，哇，都是，来，哇，这猫太会跑了吧？哇，里面很多鱼啊！哇，真大！哇，来了，又来了！哇，都是！来了，这么小，里面很大。来了，这只大！哇，漂亮！哇，这么大！来了。哇，八爪，哇，漂亮，哇，好多，一大把，一抓到这野生的，又一只，把生哥这里来看，阿卡贴一下，来了，哇，好多，里面非常多。哇，这是什么？好像龙虾。哇，出来，哦。